欢迎来到新闻频道。当您订阅频道时，演员们会很高兴。孟子义冷脸是天赋还是演技短板？百花杀争议真相。百花杀像一颗炸弹，在2026年7月的剧集市场里炸开了花。开播不到20分钟，角色热度破亿，站内热度峰值冲到24683，直接登顶暑期档榜单。热搜上挂着孟子义新剧好美的脸好冰冷的话，点进去一看，评论区却是冰火两重天。有人说他冷脸就是天花板，有人骂他演技全靠配音撑，有人夸他找到了最适合的赛道，有人嘲讽他皱眉、瞪眼、抿嘴。3部剧里能找出同款表情包，同一个演员，同一部剧，评价能撕裂成这样，本身就值得聊一聊。孟子义的冷艳到底是不是短板？这个问题比百花杀的权谋线还要复杂。冷艳本色，从校花到昭宁的表演标签。孟子义的冷不是一天练成的，从《陈情令》里医术高超却身不由己的温情，到说英雄谁是英雄里温婉大小姐一步步蜕变成复仇女王的雷纯，再到九重子里温婉隐忍的窦昭，他的角色画风有一个共同点：疏离感，眼神里带着距离，表情克制内敛，肢体语言从不张扬。这种冷不是面瘫，而是一种天然的屏障感，像一个人把自己裹在透明罩子里，你能看见他的脸，却很难走进他的情绪。到了百花杀里的昭宁郡主沈西河，这种冷刚好撞上了角色需要的气质。沈西河是什么人？前世是满门被灭的丞相嫡女顾青之，今生是手握10万西北铁骑的昭宁郡主。她带着2世的记忆和血海深仇回到京城，立下百花杀尽，唯我独活的誓言。这个角色需要冷到可以不眨眼的清算仇人，冷到可以把爱情排到权力后面，冷到让5位皇子都把他当成棋局里的关键棋子，却谁也猜不透他到底在想什么。孟子义往那一战，红裙华服，抬眼睥睨，不需要大情绪爆发，也不需要歇斯底里，那种不要惹我的气场就出来了。导演钟青公开夸他的眼神有肃杀之美，说他开拍前每天对着镜子练习30分钟冷冽眼神，观众也给他贴上了天选昭宁的标签。问题是，冷就够了吗？争议焦点：落水戏与瞪眼是表演的真相。第1集那场落水戏几乎成了所有争议的导火索。剧情里，丫鬟一个变脸，前1秒还温顺纯良，后1秒就凶神恶煞，一把将郡主推下船。那个丫鬟的演技确实在线，反差感拉满，观众一眼就能记住。结果镜头切到孟子义这边，画面就诡异了。他没有落水前的诧异，没有坠湖的惊慌失措，更没有一丝恐惧，就那样闭着眼睛，表情平静的像要去拍海底写真。从坠落到入水再到水中镜头，弧线完美，美感拉满，但就是缺了那股人落水时该有的慌乱。有网友说的特别损，这不是落水戏，是美美的一幅自愿赴死的平静和释然。更让人头疼的是瞪眼问题。翻一翻剧中的关键场景，怒斥太监调戏民女，瞪眼睛；看见皇子被人追杀，吃惊瞪眼睛；教训侍女见越不听话，瞪眼睛；将姨娘扫地出门，还是瞪眼睛。而且每次瞪眼的表情都差不多，你根本分不清他到底是在生气，还是在吃惊，还是在发狠。批评的声音很直接，生气就皱眉，伤心就红眼眶，震惊就瞪眼。这哪里是在演角色，分明是在用表情包应付差事。但支持者也有话说的，他们认为沈西河的设定就是冷面郡主，落水后保持镇定，完全符合人设，一个在边疆长大，见过刀光剑影的人，被推下水就惊慌失措，那才叫崩人设。
至于瞪眼，那是角色在关键时刻的震惊反应，是合理的情绪表达，不是演技问题。两种说法都有道理，但问题在于，当冷变成了回避所有情绪波动的借口，那演戏就变成了摆造型。期待落差，粉丝盼转型，却陷入古装舒适区。跳出百花杀单部剧来看，孟子义近3年的作品清单确实有点复制粘贴的嫌疑。从九重子里的窦昭到百花杀里的沈西河，都是重生复仇，都是大女主，都是古装权谋，都是高冷人设，连妆造都大同小异，大红嘴唇，华服红裙，冷脸气场。有观众调侃，把2部剧的截图放在一起，不仔细看都分不清是哪部剧。九重子豆瓣评分最高达到 8.2 分，在95花主演的古装剧中断层领跑。云和集均播放量超过4400万，网播总量突破50亿。那会儿的主流口碑是剧情拯救了演技，观众宽容得很，因为剧本好， CP 感强，演技短板被掩盖了。到了百花杀，孟子义是一番大女主，没有人帮她兜底了，所有人的目光都聚焦在她一个人身上，问题自然就暴露了。粉丝当然希望她转型。从她出道11年，演过26个配角，被骂了8年的经历来看，她太需要一个演技派的标签了。可现实是，她接的戏越来越往古装舒适区里扎。从上公主到将门毒后，从三线迷回到百花杀，几乎全是古装大女主。这不是她一个人的问题，而是整个古装剧市场的问题。资本喜欢已验证的搭配，平台喜欢有数据支撑的演员，观众喜欢看得爽的剧。在一个成熟的赛道上，重复自己是最安全的策略，但安全和突破从来就是一对矛盾体。冷艳是天赋还是陷阱？说到底，孟子义的冷是一种天赋。她的长相本身就偏浓艳，五官立体，眉眼之间带着一股凌厉的贵气。这种长相放在古装剧里，不用演就自带3分不好惹。再加上她不是那种靠嗲、靠甜来博好感的演员，她站在那里就是一种生人勿近的信号。但天赋也是陷阱。当一个演员发现冷着脸就能让观众说好飒好美的时候，他很容易就停下来了。因为冷是最省力的表演方式，不需要调动太多情绪，不需要做太多表情管理，不需要把角色的内心挣扎一层一层剥开给观众看，只要表情到位，台词有配音撑着，运镜有导演盯着，就能交出一份及格以上的答卷。可问题在于，观众要的不是及格以上，而是信服。看看孟子义在《说英雄谁是英雄》里演的雷纯，为什么那么多人念念不忘？因为那个角色有破碎感，她从温婉大小姐变成疯批复仇者的过程，是能看见情绪变化的。手起刀落的决绝，满身血走出来的破碎感，抱着狄飞京嚎哭不止的崩溃，层层递进，让观众跟着他一起疼，那才是冷之外的东西。而百花杀里的沈西河，从头到尾几乎都是一种表情冷，朝堂上冷，回家冷，杀人冷，谈情说爱还是冷。观众看不到他冷下面的挣扎，看不到他作为双魂合一的人该有的内在冲突。他只是一个复仇机器，美则美矣，但少了人味儿。杀出自己的节奏，还是困在冷艳的壳里。百花杀现在的热度是实打实的，孟子义的角色热度在剧里唯一破亿，开播即获6个品牌广告位，预约量突破350万。市场在用数据说话，观众爱看，资本愿意投，这就是成功。但成功不等于成长。孟子义在采访里说，他为演好沈西河减重到90斤以下，系统学习香道，所有吊香戏份亲自上阵，连高难度打戏都不用替身。
这种敬业精神放在任何一个演员身上都值得被尊重。但敬业解决的是完成度的问题，而不是深度的问题。她可以一直待在冷艳这个赛道上，继续接古装大女主，继续用冷脸收割观众。这条路走得通，走得稳，甚至走得比大多数演员都好。但问题是，她想不想往前走？冷艳可以是她的底色，但不能是她的全部。观众愿意等她，但不会一直等。你觉得孟子义这次是找到了对的戏路，还是被角色光环掩盖了表演短板？